我们村13个人接连离奇惨死，有人猜是连环杀人魔作案，有人猜是冤魂索命。为安全起见，我睡前反锁了我家每一扇门窗，推桌子挡住入户门，确保坏人进不来。半夜上厕所时，卫生间的门把手却突然被拧了2下，开门，我是妈妈。尖尖细细的嗓音冷不丁在卫生间外响起，我呼吸一滞，顿时出了一身汗。我妈妈已经死了15年了，悬疑文千万，歪一占一半。小歪温馨提示：调低屏幕亮度。小说分解棺材正文要来喽！我盯着门把手，大气不敢出。是谁？我明明锁好了门窗，我明明检查过我家自建房每一个房间，不可能有外人在。家中除了我，只有一个瘫痪在床的70岁奶奶。是谁站在卫生间外不停拧门把手？露露，你在里面吗？开门！尖细嗓音再次响起，竟是在叫我的名字。我心提到嗓子眼，幸好我反锁了卫生间的门，这是我的一个肌肉记忆小习惯，上厕所总会随手锁门，这习惯此时救了我。露露，快开门，我是你妈妈啊！妈妈想死你了，快让妈妈抱抱你！我一声不敢吭，我妈妈早在我5岁那年就去世了。那人眼见打不开门，便开始焦躁地捶门、踹门、撞门，震得整个门扇剧烈颤动。开门，我叫你开门啊！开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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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门！我心惊胆战，手心全是汗。手机放在卧室床头充电，我现在没法报警求助，怎么办？嘎吱嘎吱，老化的门锁不堪重负的呻吟，砰砰，那人开始疯狂撞门，力气大得惊人。显然，这个脆弱的门锁根本承受不住这样的冲撞。咔一声巨响后，门锁断裂，木门轰然敞开，门口现出一道诡异的身影，漆黑长发遮面，隐约露出一张煞白的人脸，艳丽的连衣裙随古怪的步伐摇曳，嘿嘿嘿。那人发出怪笑声，踩着歪歪斜斜的小碎步，颤颤悠悠晃了进来。咦，露露，你怎么不见了？快出来，妈妈知道你在这儿。我紧紧捂住嘴巴，蜷缩在浴室柜里，一口气都不敢喘。透过柜门的缝隙，我看到一双脚走来，大红色高跟鞋紧紧包裹着2只鼓鼓胀胀的脚，肉色丝袜下透出道道凸起的青筋和一簇簇浓密的腿毛。咚咚咚，高跟鞋踩在地砖上，荡出悠悠回声。昏暗狭小的卫生间里，静得掉根针都能听见。你想玩捉迷藏吗？嘻嘻，那妈妈就来找你喽。尽管这怪人尽力模仿女生，但音色很奇怪，明显是男的伪装的。哗啦，他一把扯开淋浴间的帘子，不在这儿。咣，洗衣机的盖子被掀开，也不在这儿。咚咚，他向浴室柜走来了，1步、2步、3步，越来越近。我冷汗一层层往外渗，浑身抑制不住的颤抖。要不直接闯出去吧，趁机打晕他，再跑出去喊人求救。可我真的一点把握都没有。这个变态有可能就是那个连杀13个村民、逍遥法外的杀人犯。我跟他正面硬刚，无疑是送命。怎么办？今年暑假2个月内，我们村里一连串死了13个人，一个被滚落的山石砸得脑袋开花，一个被重型卡车碾成肉泥，一个掉进工厂机器被齿轮磨成碎渣，还有受惊猝死的、中毒七窍流血的、帆船淹死在河里的。总之，死法稀奇古怪，花样不断翻新，恐慌的氛围如迷雾般笼罩在村子上方，大家议论纷纷。这个夏天真怪，怎么一下子横死这么多人？看着都像是意外事故，但咋会这样巧？丧事一场接一场，真是晦气冲天。7月半，鬼门开，这个月是鬼月，煞气重啊，恐怕是冤魂溜出地府来索命啦。几天前的清晨，村民们叽叽喳喳围在警戒线外，目送警察把一具尸体抬出院门。死者是李赖子，半夜猝死在了自家床上，尸体双目圆瞪，面色惊恐狰狞，仿佛在临死前目睹到了什么骇人至极之物。他父母觉得他死的蹊跷，就报了警。法医做完尸检，结论是李赖子受到极大惊吓刺激，是被活活吓死的。然而，警察在他家里检查，却没发现外人入侵他家的痕迹，也没找到指向谋杀的实质性证据，因此只能推断说，李赖子可能做了一场可怕的梦，在噩梦中被吓死了。他的死亡排除他杀，以意外结案。警方的结论并不能服众，村民们传得沸沸扬扬，说李赖子死前咬破指尖，用鲜血在墙上画了个奇怪符号，形状有点像个倒着的对勾，没人能解读那符号究竟是啥意思。有人猜测说是恶鬼索命，倒对勾是厉鬼带倒钩的长舌头，但我不信，我是唯物论者，不信世上有鬼。同村的朋友金涵跟我想法一致，金涵是警校的大学生，对犯罪很有研究，他认为很可能有一个高明的连环杀人狂，如幽灵般徘徊在我们村，残忍地杀死一个又一个人，并制造出意外死亡的假象，至今逍遥于法网之外。咚咚，此时大红色高跟鞋正一步步向我逼近，我瞪着这双鞋，心脏重重跳了一下。笔直的高跟，倾斜的鞋底组合在一起，不正是一个倒着的红对勾吗？露露，让妈妈猜一猜，你会不会在这个柜子里呢？高跟鞋在浴室柜前停下，吱呀，柜门猛地打开，我心跳飙到极限，紧抱双臂一动不动，连眼皮都不敢眨一下。咦，怎么不在呢？透过墙板，怪人的声音变得朦胧，他手伸进浴室柜，盲人摸象似的摸索来摸索去，却怎么也摸不到我一丝影子。他当然摸不到，我现在藏在墙里。这个浴室柜是定制的，没有背板，侧板直接固定在瓷砖墙上。刚刚我躲在浴室柜里时，悄悄按压了一下瓷砖墙的一角，一块墙壁弹开，露出一个带密码锁的金属小门。鬼使神差之下，我飞速输入一串6位数字，金属小门向一旁滑开，我一头钻进去，关闭墙壁，掩住金属小门。一连串动作在10秒内一气呵成，刚躲藏好，下一秒吱呀一声，浴室柜门就被打开了。砰砰砰砰砰砰！黑暗中，我耳中只能听到自己野马狂奔般的心跳。从那怪人的视角，现在只能看到浴室柜里一片空荡荡的空间和一面普普通通的墙壁。可恶，真不在这儿呢！死丫头，你到底藏哪儿了？咚咚咚！
怪人起身离开，高跟鞋的敲击声一步步渐渐远去，我紧绷的神经微微松弛了一点点。我当时还完全没想到，我有可能会死在这堵墙里。墙里的这个秘密空间是我几年前无意中发现的，那时我还在读初中，有一回亲眼看到我爸翘着屁股钻进浴室柜里，从里面摸出一个金镯子，我百思不得其解，想不通墙里怎么能变出金子来。寒暑假无聊的时候，我常常打开浴室柜研究，好奇的一遍遍摸索，终于破解了其中的秘密。原来只要在墙的一角使劲一按，就能打开墙壁，现出一扇密码金属门。我偷偷用穷举法试验密码，一天随便输入一串6位数字后，误打误撞开启了金属门。开门一瞬间，我有些失望，原本满心期待，以为迎接我的会是阿里巴巴的宝藏山洞，里面装满让人惊喜的奇珍异宝。可实际上呢，只有钱，粉红色的钱，全是钱，整整齐齐堆积如山，十分枯燥无味。我兴致全消，便关闭了机关门，从此再没打开过。直到今天，在生死攸关的时刻，我躲进浴室柜，按压机关，千钧一发之际，那串6位密码闪过我脑海。这个藏在墙里的保险柜救了我一命。保险柜不大，我抱着腿蜷缩成团，堪堪能容身，100元大钞凌乱散落，一张张粘在我汗湿的腿上。与我上次发现时相比，钞票数量明显少了很多。看来我爸这些年没少从这儿拿钱花。我将耳朵紧贴金属门，仔细聆听外面的动静，没有响声，那人应该是走了。我呼出一口气，但很快心又揪起来。我想到了瘫痪在床的奶奶，奶奶怎么办？那人会不会伤害她？一想到这儿，我心中如蚂蚁啃噬，焦虑难安。又等了片刻，我决定先观察一下外面情况，再趁机跑出去报警。于是试探着划开虚掩的金属门，外面静悄悄的，墙壁背面的水泥上安装着密密麻麻的机关线路。我摸索着在角落里按了一下，压力传感器被触发，机关锁松开，推开墙壁。下一瞬，嘿嘿，2只血红眼球近在咫尺，嵌在一张煞白扭曲的大脸上。怪人正俯身趴在地上，咧嘴与我对视。找到你喽！老鹰一样的食指急速向我抓来啊！我以最快速度缩回去，急忙关上金属门。3根惨白的手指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伸进来，猛地卡在了门边。我用尽全力，咬紧牙关，死死推紧门。那3根手指胀得发紫，像快夹断的烤肠，他却仍不肯松手。我张嘴狠狠咬在他指尖上，啊！那人拖长嗓子惨叫，手指像蛇一样缩回去。咔！金属门关紧的一瞬间，自动落了锁。我大口喘气，冷汗像瀑布一样往下流。我终于明白，李赖子为啥会被活活吓死了。这变态长着一张畸形扭曲、男不男女不女的瘆人鬼脸，假如半夜惊醒看到这张脸，真的会被吓死。咣咣咣咣，怪人疯狂敲门，一边不断输入密码。嘻嘻嘻，终于找到你了，小宝贝，等着，妈妈这就来疼爱你哦。指甲抓挠在密码板上，发出令人牙酸的滋滋滋滋声。错误，错误，错误！他打不开密码锁，暴躁的胡乱输入。还好，6位密码有100万种排列组合，他不可能是出来的。感谢数学，感谢密码学，这个坚固的保险柜现在是我的安全屋。怪人试不出密码，彻底破防了。他狠狠用脑袋撞门，简直像一头失控的野兽，滚出来，不然老子杀了你！他怒吼威胁，随即又夹着嗓子嘤嘤的细声哭泣哀求，求求你啦，露露，你就叫我一声妈妈吧，妈妈好冷啊，快要冻死了，需要你爱的抱抱才能暖和过来。我捂紧耳朵，努力稳住心神，真是个疯子！现在是8月底，怎么可能冷？你个死变态，冻死你好了！我暗骂了一句。我想起今天下午，我朋友金涵坐车返校之前来我家看了我一次，他当时担忧地说：“露露，最近村里不安全，你跟我一起提前返校吧。”我和金涵都在外省读大学，可以顺路同行。但我想了想，还是婉拒了。我爸外出办事了，这2天都不在家，我奶奶腿脚不方便，出不了门，吃喝拉撒只能靠我，我没法走。好吧，金涵无奈地说，那你千万注意安全，一定要锁好门窗，千万不要轻信任何人。他关切地叮嘱我，记得每天早上给我报平安。回想起这一幕，我悔恨不已，真该听他的，真该想尽一切办法带着奶奶一起走。嘿嘿，你奶奶在叫你哦。此时怪人停下撞门的动作，忽然阴恻恻地说了一句，你奶奶叫你去伺候她撒尿呢，要不要我替你去关照她一下？嘻嘻，我头皮发麻，这疯子想做什么？你别碰我奶奶！我怒喝，怎么办？我自己一个人躲在这，不管奶奶的安全，是不是太自私了？保险柜门的锁可以从内侧手动拨开，急火攻心间，我差点就想要开锁冲出去，不顾一切的救奶奶。可是显然这疯子的目标是我，不然不会如此坚持的守在柜门口蹲我。他用奶奶威胁我，无非就是为了引诱我出去，好趁机对我下手。我心乱如麻，该出去吗？忽然一声苍老凄惨的哀嚎在外面响起，是奶奶，露露，救命啊！奶奶在喊我救她。我猛地弹跳而起，伸手就要去开锁，可当手指碰到锁扣时，却一下子犹豫了。混乱的思绪突然变得清明，我脑海中隐约浮现出小时候一幕十分遥远模糊的画面。那年老屋里突发火灾，奶奶一咕噜从床上跳起，自己一个人飞奔出去，幼小的我被抛弃在床角，在烟熏火燎中惊恐哀嚎，奶奶救我！后来的事我记不太清了，火好像没烧太大，很快被扑灭，我没受什么伤，但奶奶自顾自逃跑的背影却比火更烫，在我潜意识里烙下一个冷漠的人形伤疤。那件事原本我早就忘了，但不知为何，在这生死抉择的关头，却突然想了起来。思虑及此，我缩回了手。既然他可以抛弃我，我为什么不能抛弃他？杀人啦！露露，救我啊！尖叫声凄惨回荡，我捂住耳朵，面孔木然，岿然不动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外面的响动停止了，世界陷入寂静。我长舒一口气，高度的紧张使我的神经早已疲惫到极点。此刻松弛一些后，一下子觉得累得快散架。我胡乱抹着脸上的泪，茫然注视着眼前的漆黑。渐渐的，意识模糊不清。猛然惊醒时，我打了个激灵。我睡着了吗？睡了多久？我不知道，可能是几分钟，也可能是几小时。
伸手不见五指的黑暗中，我早已失去了时间概念。醒来时，我身体很难受，肺像被压成了一团，憋闷极了，大口大口使劲呼吸，却仍然喘不上气。钞票的潮气臭味往我口鼻里灌，让我恶心的想吐，眼前金星乱冒，头晕目眩。睡吧，睡吧，睡着就舒服了。不能睡。仅存的理智警告我，我面临着窒息的危险。狭小的保险柜里，氧气含量是有限的，我呼出的二氧化碳也在不断累积。所谓的安全屋其实并不安全，长时间待在这儿，要么缺氧，要么二氧化碳中毒，总之会被闷死的。搞不好安全屋变棺材，该怎么办？两个声音在我脑子里打架，一个声音说再等等，再坚持一下，那疯子肯定就蹲在外面，守株待兔似的等着你，就像刚才那样，他是变态杀人犯，他会杀了你的，现在出去无异于送人头。另一个声音却反驳，还等什么？等着被闷死吗？你都已经缺氧了，万一在这儿昏迷，就是死路一条，必须逃出去，想办法呼救，才能争取一线生机啊！两个声音你一言我一语，拔河式的拉扯，再忍一忍，我能坚持住的，多忍1分钟，那疯子离开的可能性就大1分，再忍一忍，不行，忍不了了，缺氧的痛苦攥住了我，简直像溺水，像被活埋，绝望到无以复加。我要空气，空气，空气，哪怕落进疯子手掌心，我也认了。我要呼吸，我必须呼吸。我不顾一切地拨开锁扣，用力推开金属小门，黑乎乎的墙壁严严实实堵在我眼前。我按了按角落，墙壁却没有反应。我愣住了，我使劲按，按了又按，墙壁纹丝不动，明明是可以打开的，刚才我明明打开过一次啊，只要按压那一角，触发压力传感器就能推开墙壁啊。我定了定神，哆哆嗦嗦摸着，这才发现机关线路被剪断了，那疯子破坏了机关，还锁住了墙，我怎么出去？我狠狠地敲墙、抠墙、推墙、打墙、砸墙，死活弄不开一道缝。我声嘶力竭地吼叫，放我出去，救命啊！无人回应。绝望铺天盖地席卷了我，如一盆凉水兜头泼下，我的心脏如坠入冰窟。他故意的，他要活活闷死我，再好整以暇的来给我收尸。我越是喘气，越是憋闷。冷静，冷静，激烈挣扎只会加大耗氧量，加速昏迷。我尽量保持情绪平稳，控制住心跳。我静静蜷缩着，一动不动，努力思考对策，但大脑却一片空白。我使劲抠缝隙，一遍又一遍摸索那些复杂的机关，七拐八绕的线路，却怎么也找不到开锁的办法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砰！突然，什么东西撞了一下墙的外面，我急忙拍墙，喂，这里面有很多钱，你放我出去，我把钱全都给你，我不报警，我发誓，我只想活着，求你了，把墙弄开，放我出去吧，你听到了吗？喂，砰砰，轻轻的撞击声持续，好像是有人在用脚踢墙。我紧紧把耳朵贴在墙上，你说话啊！回应我的只是一句冷冰冰的电子音。开始回洗拖布，是扫地机器人。我心彻底凉了，万念俱灰摊在墙壁上，失去了所有力气。我给家里的扫地机器人设置了定时，每天清早7点。自动全屋打扫，这说明现在已经早上7点了。昏昏沉沉间，我竟已被困在这儿好几个小时了。会有人发现我吗？会有人救我吗？不知不觉间，意识渐渐涣散。万一我死了，死前总得给世界留下点什么吧，哪怕是一个讯息，一条线索也好。我相信，凭我留下的线索，警察会识破那个疯子的身份，将其绳之以法。我咬破食指，在一张钞票上摸索着，努力写下2个笔画：穆警员的日志，一桩密室惨案。我干刑警1年了，还是头一次见到如此离奇的惨案。芒谷村一栋自建小洋房里，发现一具惨死的尸体，房屋门窗完好，防盗门、带锁的窗全都关得紧密，从内侧牢牢反锁，没有外力破坏入侵的痕迹，这构成了一个完美的推理小说里才能见到的那种密室。就在这样一个完美密室里，凶手杀人之后，却如遁地般离奇消失，融化得无影无踪。尽管时至今日，嫌疑人身份确认，案子已告破，可我仍觉得这一切背后有太多疑点。我隐约觉得，那个所谓的嫌疑人，也许只是个替罪羊，真凶很可能仍逍遥法外。我想把详细的案件经过写下来，帮助自己理一理思路。我要找出漏洞，挖掘真相。报案时间是8月21日中午12点01分。报案人名叫金涵，芒谷村本地人。他在外地读大学，即将开学，当天刚乘高铁返回学校所在城市。我朋友失联了。金涵语气焦急地对接线员说：“我俩约好，他每天早上8点给我发条消息报平安，但现在中午12点了，他还没给我发信息，整整4个小时，我联系不上他，求你们派警力去他家看看吧。我们村最近不太平，我很担心他。”接警平台立即通知了当地辖区派出所，派出所2名民警来到芒谷村，找到了孟露家的自建房。这是一栋2层小洋房，欧式风格，修建的气派漂亮。民警敲了很久门，没人响应，绕房子观察了一圈，发现门窗紧闭，都从里面上了锁，家里好像没人。民警拨打孟露的手机号，其中一个耳朵灵的听到微弱的手机铃声，隐隐约约从屋子里传出来，人在家。他们不敢怠慢，当即强行破门，撬开门锁后，费了点劲才推开门进去，发现门里堵着桌子。刚一进门，他们就闻到空气里弥漫着一股难闻的腥味，顺着气味找过去，1楼卫生间的浴缸里赫然躺着一具惨遭割喉、鲜血淋漓的尸体。民警第一时间保护现场，拉起警戒线，把案子移交给我们刑侦队。死者身份很快确定，赵春华，女，73岁，尸体脑袋耷拉在浴缸边，颈部裂开一道暗红的刀口，面容惊愕狰狞。死亡时间大概在今天凌晨0至2点之间，死因是机械性窒息。法医初步尸检后下了个出乎我意料的结论：机械性窒息，不是被割喉吗？你看，颜面青紫肿胀，眼结膜点状出血，这是典型的窒息死亡特征。痕检员支持这一结论，口鼻边提取到了微量织物纤维，与死者卧室床上的枕套一致，说明他可能是被枕头捂死的。那他的喉咙、颈部的创伤是死后伤。法医说，也就是说，凶手先将老人捂死，然后又割开了他的喉咙。我不解地问，这么做的目的是什么？法医摊手，这得问你师傅了。我师傅江队长正仔细查看门窗，入户门是结实的防盗门，所有窗子都上了锁，
从内侧用小钥匙才能打开。小木，你有什么想法？我回答说，房子里可能有秘密通道，凶手杀人后顺着密道逃跑了。师傅点头，还有另一种可能。他警惕扫视四周，一字一顿，凶手还在这栋房子里，没有离开。我心中一凛，我们在房子里细细检查，敲打寻觅，墙壁有没有夹层，地下有没有地窖，天花板吊顶里有没有可能葬人，柜子、大花瓶、座钟、烟道、排风口都是重点检查之处。根据我以往的办案经验，地下是最有可能藏人的。50多岁头的警员老袁说，我在这辖区干了半辈子，农村的命案办得太多了，不要小瞧这些地窖、萝卜咸菜酒罐堆里藏了多少罪恶烟渣的东西。我点头认可，有道理。不过这栋房子好像并没有地窖。哼，老袁冷哼一声，最脏的地窖口都是封住的，哪能让你轻易发现？他的话倒给了大家灵感。同事撬开了几块地砖，想看看地板下有没有暗藏的地窖口。他们研究地面的时候，我去别的地方找线索。我总有种感觉，玄机就在卫生间里，尸体已经被搬走了。在不干扰勘察的前提下，我打开马桶抽水箱，掀开淋浴间的帘子，翻开洗衣机盖子。我拿棍子轻敲每一块瓷砖，仔细聆听，辨别响声有何不同。浴室柜吸引了我的注意，我走过去打开它。浴室柜没有背板，侧板直接固定在瓷砖墙上。我拿棍子敲了敲里面的瓷砖。小木，有啥发现吗？一位同事跑来问。我摇头，没有。客厅里有发现，地板下面有问题，是吗？我精神一振，跟着他跑出去。客厅里几块地砖被撬开，下面是普通的水泥层。一条警犬低着头，认认真真的在水泥上吸鼻子嗅闻，做出思考的表情，犹豫的走来走去，不断往返徘徊。黑鹰觉得这块地有问题。黑鹰是这警犬的名字，他能力非同小可，专业搜寻尸体和血迹，屡立奇功。同事又挖开了旁边几块砖，黑鹰跑去闻了一会儿，突然他激动地吠叫起来，汪汪汪汪。翻译成人话，我找到了，这儿有，这儿有，往下挖。师傅当机立断下令，将对。这时老袁沿楼梯跑下来叫道，说2楼。老袁指着楼上说，2楼的卫生间有块墙不对劲，后面好像空空的。师傅大步流星跑上楼，我紧跟在他身后。2楼的卫生间陈设和1楼的卫生间差不多，盥洗台下面是一个双开门大浴室柜。老袁打开浴室柜门，指着内侧的瓷砖墙，就是这儿。师傅探身进去，戴着手套仔细敲了敲，叫来勘察员拍照取证后，下令说，砸开。砰砰，用力2锤子下去，砖墙破裂，灰土飞扬。刹那间我们都呆愣住了。墙后是一个金属保险柜，门向一旁敞开，一个瘦小的姑娘静静蜷缩在里面。她面色铁青，双目紧闭，嘴唇发干，干裂的唇角流出涎液，巴掌大的小脸上凝固着痛苦万分的骇人神情，食指像鸟爪一样无力地张开。老袁一个箭步冲上去，探了探脉搏，急声道，还活着。师傅大吼，叫急救，快！救护车风驰电掣赶来，医护人员把女孩抬走送去医院。医生说，太险了，只悬着一口气，幸亏你们发现的还算及时，还能尽力抢救一下，假如再晚半小时，她肯定没命了。案子办到这一步，愈发扑朔迷离，老太太惨遭杀害，凶手无影无踪，现在还冒出来一个被困在墙里半死不活的小姑娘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昨夜这栋自建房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